吸尘器可以吸，很合理。小米的吸尘器居然还可以吹气。没想到小米随便做一个车载吸尘器，居然可以这么好用。首先模块化设计，按照不同的配件适合不同的场景。这种长的缝隙吸头就适合在车里吸一吸脚垫、座椅什么的。那再加装一个毛刷吸头，那桌面上的猫毛呀、飞尘就一扫而空就包括机箱里边风扇显卡经常容易落灰，而且还不好清理但它边扫边吸，可以说是非常方便。甚至床上用这种比较宽的吸头，先来回推一推，被子上的猫毛灰尘也就是轻松解决。它甚至还可以吹气，这个小设计还得是小米，加上这个头就吹气球它都可以。如果说扫地机器人解决地面灰尘，那它就属于地面以上都由它来清理。小米的车载吸尘器应该是我今年买过感觉最好用的产品之一了。